三日深夜，有网友发帖称，偶然看到了一张王菲窦唯的旧照片，第一眼看到觉得两人的侧脸好漂亮，配合整体的风景看下来又很是好看。王菲窦唯虽然离婚多年，但仍然是许多网友心中的意难平，毕竟两人当年无论从哪一方面来看，都是配到极致的一对娱乐圈神仙夫妻。这张照片尽管年限已经很久了，但是却特别罕见。有粉丝在评论区透露说，这是窦唯王菲当年同游第三坡的时候拍摄的，两人还共同编曲并制作了这首《野三坡》。这首出神入化的歌曲收录于王菲1996年发行的专辑《浮躁》中。当年的窦唯无论什么样的打扮，浑身都透露着文艺气息，就算是最朴实的打扮也都难掩他的才华。王菲那时看起来也不像是清纯的高中女生，两人骑马同游的侧脸简直太养眼了。网友们看到这张照片后纷纷激动评论道，还是觉得郎才女貌就是说的他俩，这辈子会等到他们同框的一天吗？或者一家三口团聚，我在说梦话。而且他俩年轻时真的好甜，有时候会幻想下如果没离婚，现在在一起会是什么样。不过这些评论也都是网友们的假想了。如今王菲与谢霆锋复合后，感情稳定甜蜜，一直都享受着恋爱的滋润。尽管生过两个小孩，但是王菲的容貌身材几乎都完全没变，仍然少女感满满，完全不像50岁的中年妇女。王菲最近露面是在今年1月，一次是在机场，一次是在嫣然天使基金举办新年派对的上。当时王菲穿着随意的白色 T 恤，搭配黑色运动裤，路人将她的未修图放在网上，皮肤颜值都相当能打。王菲还在现场蹦迪，活脱的像个小女孩。去年王菲罕见为某化妆品担任代言人，盛装打扮的王菲戴着头巾，肌肤白皙，气色红润，身材也依旧高挑纤细，实在是令人非常羡慕。而窦唯的状况上比起来就完全不如王菲了，这些年婚姻上的坎坷还是让他备受摧残，尤其是在外表上。这些年有不少网友在北京偶遇到骑电动车的窦唯，他发际线后腿严重，身材也发福不少，还留着络腮胡，比起年轻时可谓是容貌大变，但这次毫不影响粉丝对窦唯的喜爱。就算是在外与好友聚会，窦唯也都打扮随意，几乎不在乎形象，丝毫没有什么偶像包袱，很食人烟火。去年5月，网友偶遇窦唯戴着耳机骑电动车，他穿着灰色短袖配蓝色挎包，为了遮挡强烈的太阳，把腿部皮肤晒伤，还用了黑色的防晒垫包裹在腿上，也是很可爱的操作了。现在窦唯偶尔会出席一些音乐节活动，但几乎不会开口唱歌。